随着汽车越来越普及，更多人买车不仅仅是为了满足交通的需要，也越来越偏向于身份的象征，所以豪车也更多的出现在了大众视线中。当然买豪车也为了更好的体验，各方面售后服务也相对更完善。不过最近一位买了奔驰车的女士却很气愤，原本高高兴兴地开着新车去车管所上牌，却被告知车是冒牌货。原来这位女士花了70多万买的车竟然是旧车改装而成，换做谁也很难接受这个现实。这位女士原本买的是奔驰 CLS 320，属于奔驰 CLS 级，以稳定的安全性能和高端的内饰深受喜爱，设计风格没有延续老款风格，而更加追求运动风，车内各种配置也更加安全和现代化。在经过车管所工作人员核实情况后，车主才确认自己是真的被忽悠了。原本奔驰 GLS 320车轮规格是 R19 即19寸的，而这辆车却是18寸的，所以很明显是改装车了。不过对于不懂车的人真的是很难注意到，车主在上车牌之前也确实不知情，因为心仪奔驰 CLS 320很久，所以在资金充足时就赶紧去 4S 店挑选了自己喜欢的车，然后万万没有想到因为自己的疏忽防不胜防。毕竟谁也没有料到 4S 店会暗地里搞小动作，事后车主很气愤地去找 4S 店理论，对方却以当时的工作人员以离职为由不解决。这个 4S 店想必也不是什么正规店，所以大家买车时可要擦亮眼睛。